怎样啊？再陪我玩一把吧。啊，不知道。没宝，你干嘛？有送了，哪有送了，梁啊？不要再找梁万搞那些武士穿的哦，要不然哈。要不然呢？你就抢了哦。找生命的意义。阿姨也不是弯起啦。这样的话，就换我做你男朋友了。你留着这个头，就是想造反是吧？田郎跳舞是造反，办好这回跳舞，一定有你。如果让你做回来，造反有理，万岁！你先睡，睡觉起来，台湾就不一样了。只要一次机会。你不要再住在这里，我不想知道为什么。林北走！看着我！原来我们都变了，我们都在自讨苦吃。变得不轻易笑改了。天大家约出来吃个饭聊聊天就好了。我们3个一起吗？不再为自由活着，却被生活捆绑着。拥有太多，却不够深刻。很想你。大家像以前那样在一起，不是很好吗？友谊长存。